学童们用温暖活泼的嗓音吟唱德鲁古歌谣。万荣原民文物馆今年首场记忆巴干罗胆老部策展，邀请学习德鲁古织布文化多年的伊别克分享心路历程。因为我们自己在这一年有写书的经验，去自己写自己编织的故事，那我会希望是说这部分可以持续，因为其实编织它其实是有很丰富的知识在这里面，那知识那我会希望能够有这个机会透过这个展，然后找到一些伙伴，找到一些人，我们就继续写书，把更多知识把它书写起来，这样。这个织布他们都会这样。都会都一样，对三点工作在蹦蹦着。我想这个周伯哈，我现在看到我很感动了，感觉很好。我喜欢看到，我很开心呢。乡长表示，本次的特展共有36件珍贵的织布成品及文史资料，工作团队也实地踏访在地工作者跟乡内12位保存织布技术的耆老进行田野调查，成果将作为万荣乡文化资产。我们用影带、一些影片、还有文字跟成品，记录了我们过去老人怎么去织布，非常有深远的意义。这次的我们田野调查收集了各项资料，也将是我们万荣乡的文化的资产。在现今便利至上、讲求快速的时代，人们也逐渐脱离传统智慧，但文化复振运动日渐兴起，族人也希望借由现代科技保存传统技艺，让珍贵资产得以存续。原社新闻，早报，花莲万荣采访报道。